花莲超过一个月已经零确诊了，加上中央宣布7月27号将会降为二级警戒，因此各大传统市场采买的人潮也明显的增加了。但是降级仍然不能松懈防疫，吉安乡长游淑珍特别致赠了防疫物品给吉安乡规模最大的黄昏市场，同时也呼吁大家要持续落实个人防疫的工作，才能够避免疫情又反弹扩大。超过一个月的零确诊，加上中央宣布7月27号防疫将降为二级警戒，这些好消息增加了民众出门的勇气，传统市场采买人潮也明显增加。但零确诊和降级不表示防疫可以松懈，吉安乡长游淑珍还是准备了一批防疫物资，赠送给吉安乡规模最大的黄昏市场，来加强防疫工作。防疫的同时，我们努力要并进，无分我们公有市场或者是私有的传统市场，我觉得防疫大家一起来，看到我们黄昏市场的这样的自主管理委员会，他们非常的尽心尽力，也非常辛劳的在这段防疫的时间里面共体时间，做好了最好的防护。今天带来满是我们吉安乡公所满满的这样的感谢，跟我们一起协力共筑乡亲安全购买的环境，这是非常重要的。我们还是要提醒宅在吉安一次购足购满，让我们防疫更健康。谢谢管理委员会黄昏市场给我们一起在地方的协力，希望我们一起共体时间，无分你我，在任何一个区块上面，我们都能够手牵着手来共度这一次疫情的难关。乡长游淑珍准备了180组防疫面罩、酒精抗菌湿巾，还有自动感温喷雾机给黄昏市场。自治会总干事杨恒志表示，自疫情以来，自治会和摊商们共体时间，在确保安全无虞下，提供给消费者安心的购物环境。我们是从疫情开始啊，我们都遵照上级的指示办理，我们增加了有3至6个出入口，我现在已经扩通到6个出入口，我们都按照有防疫措施来做。设备我们一直在添加，有测温器，我们也分送每个摊商有面罩，我们非常高兴来增加我们的抗疫 的能量。吉安乡公所把各界捐赠的防疫能量分配转赠给各个单位，共同捍卫全民的健康安全。7月27号即将降为二级警戒，游淑珍呼吁大家仍应遵守防疫规范，自主管理不可以松懈，才能够避免疫情再度卷土重来。记者会吉安乡报道。